我要把它给保存下来，并且要下载的过程中要把它给保存下来。所以说怎么办呢？我们在本地啊，我先创建一个文件夹名字啊，创建一个文件夹 directory， 创建一个名字的，比如说 Tony 音效，对吧？配乐。当这个名字我们创建出来之后呢，我直接 copy 一下 ，copy 完成之后，哎，来对数据呢进行保存啊。在这个里面啊，直接比如说 dry name 等于什么呀？哎，等于个我们刚才创建的这样一个文件夹名字 ，Tony 配乐，对不对？这样的话呢，直接选择它了。选择本地的这个文件夹之后，但是呢，我们是要往这个文件夹当中要干嘛呀？要添加我们的这个 MP3 文件的。但是你在添加这个 MP3 文件的过程中，你要添加到当前的文件夹里面，所以说直接加上一个 title， 然后呢再加上一个 MP3 点 MP3， 这样一来，我们在处理的过程中，那么就会把它全部的保存到本地的文件夹当中。但是这个 title 呢，我们还没有写，对不对？还没有写，或者说我们还没有把这个文件，把这个音频文件单独的写到这个 MP3 文件里面，还没有写。那么接下来我们在做一件事情，就是说我们要开始写这样一个文件了。但是有个点啊，在写这个文件的过程中，我们应该都知道这个路径你要干嘛？你要把它单独给拿过来，对不对？你要给它拿过来，因为你不拿过来，它不完整啊，不完整你怎么抓取呢？这个东西是我们 MP3 的一个 URL， 对不对？它是一个完整的 MP3 URL， 接下来就意味着我们要把相应的 MP3 文件写到相应的 title 这个后缀名当中，这个文件当中，对不对？那所以说我们要用到了我们另外的一个方式，叫 request 点 get 请求谁呀？哎，咱们这个 MP3 的 URL 是不是拥有了呀？拥有了之后，是不是意味着我们直接请求 MP3 文件的 URL 就可以了，对不对？然后获取到它里面的一个 content 的二进制文件。来，咱们起个名字，比如说 content 内容。那么这个东西呢，是再一次的请求这个链接，但是我为什么要在这个里面没有解码呢？因为它是一个音频。音频在传输的过程中都是由 bytes 字节来传输的，包括如果大家听歌曲啊，你在听歌曲的过程中，它在缓冲的时候，其实呢，它的背后啊，就是通过字节来缓冲的。包括你在下载一个视频，你在下载一个电影，它的背后也是由字节来传输的。所以说我们在下载它的过程中，我们只需要获取到这个音乐的这个字节。它是由多少个字节来构成的？把它的字节全部呢拿过来填充到这个模具当中，是不是意味着这个模具它就拥有了我们获取的这个字节的文件？来，咱们以这样一个道理来，我们通过这个 content 的打印一下，我们来看一下啊，在运行的过程中，大家看一下，这个呢是我们获取一个字节，对吧？它的一个字节。这首歌曲呢，这首歌曲有多少个字节，对不对？这首歌曲有多少个字节，它都有很清晰的显示出来了啊，都会非常的清晰啊。你看，都是一些字节，我们是看不懂的啊，咱也看不懂。但是我们把它给写到相应的文件当中，我们就能够看得到。哎，那比如说啊 ，with open 啊，写 open 打开文件，打开谁呀？打开我们 dry name。那如果说我打开了这样一个 dry name。那我在写文件的过程中，我是不是要规范一下你怎么写呀？写多个，写单个，通过什么方式来写 ？WB，W 呢是 writer 写 ，B 呢是个byte字节，就是说我要通过这个写字节的文件的类型，它的一个模型，一个类型，然后呢往这个文件当中写文件，咱们给它起个名字叫 AS file。这样一来就意味着什么呢？意味着我通过 file 文件就代表了什么呀
，file 文件代表是当前的专业内幕，专业内幕代表是当前的配乐。我创建了这个文件夹名字，就相当于我在这个地方给它起个名字叫什么呀？叫 file 啊，我给它起个名字叫 file， 哎，然后呢，把谁写进去？把 content 写到这个 file 当中，因为这个 file 是谁 ？file 就是我们这一串这个一个 title 啊 ，file 就是我们这个一串的文件夹里面的 title。你把它写到这个里面之后，如果说我们某个文件写好了，对不对？来，一个文件写好了，是不是意味着下载成功了？告诉一下，谁下载成功了？谁下载成功了？来个占位符%S， 谁下载成功了？%S 的这个 title， 哎，这个是相当于什么呀？相当于一个占位符，意味着我们在下载的过程中啊，如果它已经成功的写入到当前的 file 文件当中了，那么 OK， 我们就告诉他啊，哪个文件已经下载成功了，哎，哪个文件下载成功了。就是说啊，如果这个文件下载成功之后的话呢，它会写到最前面，它就相当于是个占位符啊。通俗来理解就是说，如果大家在上学的过程中啊，你想去图书馆里面看书，但是呢，你会发现去图书馆里人太多了，你每次去啊都站不住位置啊，所以突然你有个好的点子，你是不是可以给跑得快的同学给他说，你先帮我占个位置，对不对？那这样一来的话，就意味着你不管多久去，只要他在那个地方 ，OK， 他旁边始终有个位置，你直接去做就可以了。它就相当于一个占位符，我们在这个地方给它留了个位置，你把后面的东西填充到这个里面。这个呢是写 ，write 的写，把谁写进去？把这个请求的一个字节的文件写到这个 file 当中，写这个 file 当中 ，file 是谁啊 ？file 就是我们 title， 明白吧？哎，那这样一来，我们在运行它的过程中，来，咱们看一下啊。我在运行的过程中看一下，噔噔噔啊，下载成功，噔噔噔下载成功，下载成功，下载成功，哎，咱们暂停它，暂停它之后，我们突然发现，在这个本地当中，它多了这么多的文件，对不对？来，右键受显示，让这个文件夹显示出来之后呢，我们发现，哎呀，你这个文件好多啊！来，我们看一下，随便双击打开一下，有没有文件？有没有听见？再来一个啊！有没有？爆破！是不是成功把它给弄出来了？我们是不是已经下载下来了？你看。OK， 对不对 ？OK， 这样一来意味着什么呢？意味着我们当前的这个文件呢，已经成功的把它写入到哪了？写入到我们当前这个模块当中了，对不对？哎，爬虫三部曲，请求网络，对不对？解析它返回的数据，然后呢，对解析之后的数据内容进行一个保存。这个也就是说，为什么说爬虫在整个编程语言当中 ，Python 是第一名呢？没有任何一个语言能够挑战 Python 在爬虫当中的一个地位，因为在爬虫界 ，Python 就有一个老大哥，别人谁也撼动不了的。爬虫的根本目的是干嘛呀？说白了，就是为了抓取数据。网络当中的所有的数据我们都能抓取，只要你能够看得到的数据，它都能抓取，对不对？哎，再给大家普几个点，爬虫就是抓取数据的。抓取的这个数据就是网络当中的数据，你手机里面的数据，你电脑里面的数据，只要你能够看得到的数据，一般啊，它都是能够抓取的，对不对？都是能够抓取的。它抓取的数据来干嘛呢？哎，为我所用。因为现在的时代是一个网络爆炸时代，所以网络当中数据太多了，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需要通过爬虫的进行一个精准的抓取，包括举个例子，新闻的一些平台。那么大家有没有想过，为什么说啊一个新闻平台它播发了一个新闻，其他新闻平台立马就转播了，为什么呀？中间就是爬虫在起到作用。
哎 ，OK， 这个呢就是爬虫的一个作用，意味着你比如说我们现在的平台有什么呀？有新闻平台，对吧？有百度新闻，有一点新闻、今日头条等这么多的新闻平台，那你报道了一篇新闻，对吧？那其他新闻平台里面为什么同一时间就播出来了呢？这就是因为它的背后有爬虫在起到作用，爬虫公司，包括我们的搜索引擎，它就是一个爬虫。那么我们通过这个爬虫来干嘛呢？哎，每天不间断的，1天24小时去网络当中抓取我们所需要的最新的数据，然后将这个数据呢保存到哪儿呢？保存到我们的这个服务器当中，等待用户通过关键词来搜索。哎，这个呢就是爬虫的作用。OK， 同样的啊，那么我们今天的内容讲到这个地方就给大家讲完了。同样的，如果说啊，大家想要继续呢跟着老师来学，那么可以持续关注啊，关注老师。我们今天内容讲到这个里面就结束了啊。